难道小康今天看到亲人尸体受用，天不无了解阮的痛苦？阮失败了，是因为阮无够厉害，无够能力，不是阮错了，阮无做错，错是失败，是能力无够。 后来你怎样处置你爹亲的尸体？韩若哥哥是为了救阮，所以才放下西方前辈。若是天元轮回中智慧的入口瓶，路上的石头，拢比恁有资格入选。我佩服恁的师尊，为了教育恁成才，所发挥的耐性与心力。 已经超乎我智慧的想象，最后再问恁一次：为什么无将尸体带回来？两军，恁先入去疗伤休息。 还没回答我的问题，因为活人比死人更重要。虽然阮甘愿拼死，但想无想阮死，阮也无希望其他的同伴牺牲，所以阮抛弃了宗主因，为了保全其他人的性命。 是为了东坡，讲得太复杂了，讲清楚。因为阮为了保护东坡，所以甘愿牺牲自己最重要的命。 我已经无惊无念言简意赅，牺牲最重要的就是明白该牺牲什么，以及为了什么牺牲。卖在这个所在思考我这句话，这思考的人是上天认为对我的处罚不够吗？ 经过这场事之后，这个人才有机会成为可主之才。